孙总，项目的事情麻烦你了。我们最近常聚。哎，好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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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孙总一路平安。嗯。你们也早点回吧。嗯，那小小姐你怎么回去啊？有人来接我。啊，那我们走了，你自己小心安全啊、哦。拜拜。拜拜 我喝多了，你来接我啊？不是你说的吗？任何时候都会保护我的。你人呢？你来啊！小小，小小，你没事吧？你来啦。 我今天什么人都不想见，我就想见他。先上车吧，你喝多了，还能站起来吗？ 就这样，亲亲，亲亲，亲亲。都喝醉了是一回事儿，你情我愿是一回事儿，但我绝不会趁人之危。你早点睡吧，我先走了。睡觉？我还没有卸妆了。哪卸妆？卸妆。 快睡觉，我要卸妆，我没有钱妆。哎，小王，我有事情需要你帮忙。东西买着了吗？买着了。这东西怎么用啊？啊。 我也不知啊祝你幸福，加油！是。<来>小小。 小小、啊，醒醒！今天马拉松，不能迟到。来，喝杯蜂蜜水。你昨天喝多了，让我去接的你，还让我一直背你。不用了。啊！啊、怎么了，小小？ 有什么区别吗？都很美啊！周之然，你给我走！